防疫期间，儿童多在家多吃少动，是否逐渐变成常态？这样的生活形态容易产生肥胖及龋齿问题，且接触3C 产品时间也变得频繁，视力危机找上门。特别是卫生局提醒家长，趁着防疫期间以身作则，带领孩子从事健康的生活模式。那我们提醒家长们，在防疫期间呢，希望在家的防疫新生活，还是要注意到小朋友的护眼、还有洁牙以及均衡饮食的这个部分。那台北市卫生局目前就是在国小的1到6年级这里，我们原本都有提供1年1次的专业视力检查。那在防疫期间，那小朋友在家里面也要提醒家长，就是在荧幕使用的部分，像3C产品，那我们要注意小朋友使用的时间，那一天在使用的时间不要超过1小时，那每30分钟要休息10分钟。小朋友久坐啦，或者是缺少运动的情况，可能在家里面会有发生这样的情形，也提醒小朋友在这个地方能够在家里面稍微动动身体，那活动一下，也要充足的睡眠，然后吃的部分也要注意，天天五蔬果各种的食物都不要偏食。那这个部分希望大家能够来遵守，一起来共同遵守这个防疫新生活，希望大家健康。卫生局呼吁家长们多多关心家中宝贝的健康，若发现孩子疑似视力、口腔等不良状况，待疫情趋缓后，紧速至医疗院所诊断及检查。记者温俊台北报道。